来，水晶肥皂，这个超好用，去油效果有，这样子抹一抹，刷一刷，就会把碟盘上面的油渍洗得干干净净。不用去买什么碟刹清洁剂、碟盘清洁剂。哇，现在摸起来就一点油渍都没有，而且手上也都没有油渍。再来处理来鳞片哦，80番的砂纸先磨，磨到有点变色，这个也是。哦，磨到有点变色，然后就直接用水晶肥皂洗一样，多洗一点。哦，洗完摸的时候都觉得涩涩的，这样就对了。你看颜色都回来了，跟之前你看差这么多。洗好了，我们最后擦一擦，把水都擦干。哦，这时候手上也没有什么油渍了，因为刚刚用了水晶肥皂，也不怕去污染来鳞片，都擦一擦。擦好，我们就装回去。来，我们怎么拆就怎么装回去。这样子扣在里面，就把它塞下去。塞好之后，刚才的插销。把它插进去，然后再把它旋回去。然后再把刚才的插回去。好，这样子前面就好了。碟片装回去，用手先顺一下，顺个几圈。好，这样就好了。好了，轮组装上去了，那我们就来试，看有没有声音。哦，声音都没有咯。来，我再用个特写。